成长的烦恼，演讲者张子贤、刘哲，有请。谢谢。哦，说您呢，我就别谢谢了。你谢谢人家，人家说你很帅，没戴眼镜啊。我挺好看。哎，谢谢你，你看这是戴错眼镜。谢谢谢谢谢谢。啊，喜欢谁的都有。啊，节目一场爱这一场，你们都喜欢你后场的演员，哎，有喜欢进化蓝的朱鹤松的刘吉吉的啊，王不赢，哎哎，我们啊，我俩集搁一块儿啊，那刘哲的，我就喜欢安肖峰，我长得跟小怪物一样啊，长得跟伊拉克的寡妇一样，你也是不挑食，这个传统的作品，嗯，传统作品叫拴娃娃。对，很辛苦。嗯，下台安息歇会儿，把我们俩换上来。哎哎哎，安息，安息了就死了。这人说话不让人爱听啊，这事儿能说出来吗？啊，那要说出来呢？说出来就不灵了。你呀、啊，干嘛？哎呦，爷们儿。咱都信砸了，你知道吗？哎，保着你、啊，哪个保着不重要啊？就这几位有一个零，他们俩就活不了。缺德你！哎，这休不起，下台休息。哎，把我们俩换上来。然后朋友们呢，都爱听相声啊，相声好，喜闻乐见。是两个人穿着长衫大褂，哎，在台上跟观众互动，一、嗯、上来，哎。朋友们就不然而然的就乐了，对，咱聊天有来有往，哎，这是聊天的艺术，对啊，当然各有爱好，嗯啊，刘老师就不是特别爱相声，啊，这是专业，这没办法啊，台下爱好不是相声，啊对，刷那个抖手，抖手，一刷抖手就精神抖手，哎哎，抖音。和快手，把俩搁一块儿，刷精神抖擞，刷那抖擞，抖擞，抖擞干嘛呀？抖擞，刷那美女，怎么了？大美女，各种美女，怎么了？养眼，穿裤子，穿丝袜的，看的全是那不堪入目，就是上一秒看，拉回来再拿回去就被关了的那个号。你观察的够细致的。我在后边窥屏的时候，我经常能看见，刷着大美女一粒小沙子，就她长得跟牛粪一样，她刷一粒小沙子，喜欢看人美女，啊，其实我就早想劝你，劝我什么？不要这样，你甭劝，多看书，不要光看这些个美女，你记住了啊，你看美女一小时，她不是你的。可是你看书看一个小时，知识是你的，记住，知识就是力量，知识就是未来。你要读书，要为中华崛起而读书，好好学习，从你做起。那你呢？我做不到。是什么？我做不到，拒绝女色，我做不到。我说我做到了，做到都浮肿了，你看。所以你看他那个号是我搜着的吗？他爱看这个各种视频，他是从小就爱看，啊，从小。但是小时候不是看这个，小时候看动画片，啊，对，各种动画片我都看。他不看的小小子的动画片，那我们小时候《魔神英雄坛》《神龙斗士》《数码宝贝》哦，我们看这个，《变形金刚》。太空堡垒，岁数还是小，你们看这，他不看这个，他看那个什么车厘子狮子头，嗯，还跟人唱呢，噼里啪啦噼里啪啦，做事不怕难，噼里啪啦，车厘子狮子头，他看这，那都小姑娘看，张国条知道吗？哎啊哦，别说了，那叫什么？车厘子狮子头，车厘子狮子头啊！去你的！那妈不樱桃小丸子吗？那个，他也需要成长啊。小的时候是樱桃，长大了车厘子，小的时候是小丸子，长大了狮子头，是
车厘子、狮子头，就礼拜一一天没见，你是让马踩着了是怎么着？河马，所以你看，大家看这个，长大了，不看动画片了，是啊，看电影，啊，对，我也爱看啊，现在电影很多，春节档的电影非常好，啊，前天那个三大队啊，多好，嗯，尤其秦昊演的啊，哎，把人把这个。里边那这人物啊啊，他肯定没看。你看，你怎么知道的？电影版是张译演的，我特意说错了，给你留一个小屁股。去你的吧！你就是成心说错了。怎么？就是张译演这三大队看了吗？没有，甭电影，电视剧也没看。秦昊演的，我哪有时间看这？啊，伊丽莎莎死了，人家这一个题材，两个这个两个主演平台帮。演班底非常好，嗯啊，你包括再往前，哦，再往前，封神看了吗？封神看，封神也好，嗯啊，封神那个鸟尔善导演拍的这个封神，谁？对于我们谁年轻一代对封神榜的理解，哎，什么善？什么尔善？鸟尔善干嘛？乌尔善。我说的呢，鸟儿是有什么区别？多了一点儿。我希望他的票房多一点儿，有错吗？没错，没错呀。我待会儿再私信你几个号。这个他拍的就非常好，而且人家是连续的。好。第一集完了有彩蛋啊啊！彩蛋是那些文仲回朝，嗯，对吧？文仲太师坐骑着这个神兽啊，三只眼，嗯，对吧？后边跟着四大天王，没错。张学友、黎明、刘德华、郭富城，啊，怎么不去世了？郭富城还拿一吉他，别拿吉他了，青铜海兽，哎，魔力青、魔力红、魔力海、魔力兽，哎，四大天王，跟着他，那还有一个化为音还喊，怎么说的？阴山太师文仲，苦战北海，远征十年，今凯旋回朝，就是安九倩喊的那啥。啊，喊得多好！这是你通过这个彩蛋，你就可以了解它的历史，了解什么历史？这里边就有历史。你看动画片，看包括看电影，不能白看。啊，远征北海，北海是哪儿？文太师跟谁打的仗？这你都知道吗？北海就是今天的贝加尔湖啊！你看见了？他那儿有打仗的遗迹是吗？你在那儿捡着铁锤了是吗？捡铁锤，你听说你看见北海是贝加尔湖，那你说是哪儿？北欧，欧洲，哎，北欧，张和晴，嗯，你们家有地图吗？我多少年不尿炕，哪来地图？自己画地图，哎，朋友啊，朋友，北海地图上在这儿，北欧这儿，北欧，北海，过去分布那么细。这地壳还没变化呢，北欧，北反正也神话故事，北欧怎么说怎么北欧，北欧，好，北欧跟谁打仗？跟谁打？哎，北欧神话体系里边有一个众神之父，奥丁，奥丁就是雷神他爸爸。哦、看过《复仇者联盟》吗？知道，雷神他爸爸，这还真是海拉他爸爸。啊，不用介绍那么多，都知道。奥丁就那个少一个眼。对了，就那个是吧？就这个，跟他打仗，文太师跟他打仗，凯旋回朝，何以为证啊？赢了，有战利品。废话，输了不就不回来了吗？有战利品，什么战利品？赢了一只眼。打仗赢一只眼，不是猜灯谜，玩死签吗？带着部队上那边，服吗？大定服吗？不服那意思我听听，不服那意思。我说那意思啊，咱派出所怕你，派出所你们家开呢，那怕会派出所不服咱俩玩死签，你敢吗？口炎肚子的你敢吗？俩人就奔了外环线，北欧那边那外环线，奔乔国吧，奔乔国小姐子，啊，奥丁输了，谢谢嘛玩意儿，耽误半天工作，奖金又没了，好嘛，还赔个炎肚子。愿赌服输呗！啊，你妈不要了！要说还得是北欧人尬死，抠下来，往这一扔，
蹬着三轮走了。好几个笔没法用，蹬三轮一只眼，这来眼珠子。文太师一看，咱这边人讲究什么呀？光盘行动，学糟践东西，这叫嘛玩意儿？借不糟践东西，严肃。哎呀，你不要，你我要。他仨，他一个，一边一个，一边仨。历史啊，朋友们，百家讲坛找我好几次，不去，不去啊！您不去，进不去。就这知识不让在央视传播，多新鲜！近二十年不让我传播了，现在我打大丁那儿，我听着就不对劲儿，就是便于理解。这不天津俩混混吗？那位理解，哎，你要这么说我，那我还得问问您了啊。那不光他呀，啊，还有别人呢。二郎神是吧？那杨戬啊，二郎神三只眼，对呀，这怎么意思？你听着，对，他是那个谁，雷神，后来他不也一个眼吗？啊，对吧？你这里有心理活动啊？有什么心理活动？雷神他爸爸这样回去的啊。雷神一看，雷神还是欧式双眼，行行，甭雷神一看呀。爸爸这是什么意思？这是跟谁呀？这是，好，你怎么还又跟人玩口言珠子的？你这脾气你改不？他后来他自己也琢磨，你说我爸爸这，我这不像亲爷俩啊，像不像亲的不按眼珠子说，这他死了以后王位很难传到我这儿，对吧？啊，我呀干脆要吧，哎，抠下来扔这儿。蹬着三轮回家了，这神仙家就趁三轮。老杨家有一个二小子，打这儿过，爷们儿，这谁的眼珠子？这是，借不糟践东西吗？把他捡起来，搁到脑门上，打这儿起，他就叫杨戬。捡起来了，棒极了。目不转不透吧？哎，啊，对。砂锅子不打一辈子都睡不了，没错，嗯，真厉害，你看，这没事啊。我再问问您，那我就是好奇啊，好奇没事。对，就北欧那地方，嗯，那么冷，苦寒之地啊，是就常年也挺冷的，一直上喷，多穿，常年就全是冬天啊，就这么冷的情况下，光玩抠眼珠子不行了。得打呀，不怕呀，怎么着？咱这不怕冷啊？怎么不怕？殷商的军队不怕冬天，不怕苦寒，不怕冬天。为什么呀？咱们那个纣王是谁演的？费翔。对，费翔他有冬天里的一把火呀，对吧？行，对吧？你真不错，这个东咱得有研究。对，狗带脚了，哎，而且你看，好多外地人来天津，您就来对了，也别去哈尔滨啊。订不上票，订不上票。你在天津玩也行，天津有很多封神的遗迹，我们从小我们就研究过。快歇会儿吧。你看天津跟封神榜息息相关。嗯，怎么息息相关？你首先来说，天津有个蓟县，知道吗？啊，都知道吧？蓟县盘山路啊。蓟现在叫蓟州啊。对对。对了，蓟州侯苏护当年就是在蓟县盘踞的。你快给我绍息吧，你。据这个了解，妲己就是蓟县人。哎，但是说话长得很漂亮，你看，哎，狐狸精，你走这儿啊，你要点麻将鸡蛋不啊？我带点酸枣汁儿看看周王。我自个上那个上哪上朝阁结婚去、嗯、我咱能别信着来胡说吗？哎，你看这有关系呀、啊、有什么关系？你有机会你看看，那山多有狐狸，知道吧？山多就有狐狸。哪吒后台还有一个刘春山有狐狸吗？哪吒啊，闹海，天津闹的。对啊，这倒是陈塘关呢，过海湾。陈塘他爸爸陈塘关总兵，对呀、啊，天津喝戏陈塘庄子，那就是他爸爸就在陈塘庄。对，他哪吒是喝戏的户口，嘿，真是明白了吧？这我不抬杠，因为我不知道他是喝戏的户口。哦，他喝你也喝戏，你就不加腰了，你快去喝戏的户口，他不知道不加腰，他老崽儿他不知道，得告诉他啊，得告诉他。河西的户口，你先把这个给我解。那有一个专门养你这种养尊处优的人的公寓。张鹤行，我弄死你，你信吗？我们绝对是精神病医院。我知道的。
哎，找着怎么知道？找着归宿了。找什么归宿啊？上回去北京回龙观，你不就这么骗的我吗？对吗？对，没事儿，你得研究研究这个。从小我们就看那个哪吒的动画片儿，啊，看这个，后来看电影了，我们就爱研究这个，跟自己的家乡，你哎，能联系吗？你能联系上以后，观众才能来到天津骗钱，骗钱就是花钱，花钱，啊，花钱，就这么说有点片面了啊，片面。你别连一块儿才能来到天津，哦，啊，上天津来玩，确实景色很美。是，没事，您转转。对啊，那海河边，海河边，海河边，您可以溜一溜。天津，我觉得美食之城，哎，那光打的也漂亮。嗯，我记现在海河也结冰了。天津之眼，别上去啊。哦，别上去，前两天他就上去了。现在这么大一窟窿，让人渔民拿当烫头捞上来的，当过渔王，还学鱼呢，真的，确实应该转转。小的时候我们就爱往那海河那玩，哦，小的时候海河边，嗯，追跑打闹，嗯啊，斗蛐蛐，海河边斗蛐蛐，夏天。夏天有草有坑，有树坡的地方就有蛐蛐，哦哦，把蛐蛐放手心上颠腾。你老颠腾的干嘛？促进一下这个蛐蛐的肾上腺素。我没听说过的事儿，这边颠腾，那边跟那个逗蛐蛐的说话，还得聊着。哎，怎么还放话了呢？那是放炮，求什么？你那个蛐蛐有医保吗？蛐蛐有医保吗？听我的啊，赶紧上一个啊。干嘛？我看你那个蛐蛐连色儿要歪呀，啊，眼神还真好。别说连色儿，我看你都要歪呀，啊。什么话这？上眼吧，看看咱这。你意思？我蛐蛐呢？天哪！海河里飘着呢。别不服气，弟弟，我告诉你啊，哎，蛐蛐都没了还颠呢，灵魂还在。该倒霉，我们玩这个，他们孩子不玩这个。现在的小孩不玩这个，玩积木，对，乐高。哎，那什么积木不是说自己在家玩，嗯，把小朋友都叫到家里来，我还是在家玩。哎，不是自己在家玩，重点音在自己上，啊，要把小朋友都叫到家里来，学会分享，分享快乐。嗯，看谁摆得快，嗯，看谁摆得好。嘿，他们孩子最聪明，比赛第一个就摆完了，你瞧，摆完之后一推，哎，呼啦，刚开双后舞，谁拉桩了？刚才我看看，谁拉桩了？嗯，会的还真不少。我可做了一桩啊，谁拉？可以了，这不麻将吗？麻将行啊，这孩子聪明啊，看大人玩，孩子记得住。你想，你孩子今年多大？七岁。嗯，七个岁就会刚开双后舞，了得吗？你说，啊，不容易。嗯，现在你看孩子长大了。啊，包括现在的孩子跟我们小时候玩的都不一样，截然不同，不一样。你包括别的也一样，嗯，比如说社会经验方面，哟，咱拿抽烟来说，嗯，你在座的朋友备不住有会抽烟的，啊，那会这没什么，对，我也会抽烟，是啊，烟盒上不都写了吗？怎么写的？吸烟有害，哦，但是健康，哎，这个断句断的，朋友自由一些，朋友，嗯，你是个二筒的眼睛是吗？哎，好。目生重瞳，说我说的不是，是项羽，不是那个意思。说您俩眼都离析了，这怎么离析？那是那么念吗？那没有在那儿断句儿的啊，没有没有，但是啊，那么专家刷的那个抖音，哦，一粒小沙子刷过去，人都专家都有一专家穿白大褂，戴眼镜，头发很稀疏，那专家都说了，怎么说呢？如果你一天抽烟，嗯，抽满20支，那么就相当于什么？一盒，对啊，这专家，这专家什么时候买？这专家说的一点错都没有，废话，用他说呀。这个抽烟，你我会抽，他也会抽烟啊。是你什么时候会抽的烟？我在大学，咱俩差不多，我也是初三开始抽的。初三的孩子可塑性很强。朋友，嗯，哥们儿，我说我大学，我初三，我大学，我初三。我，你听得懂人话？你上大学的时候，我依然是初三。作业，作业是吧？这咱说多大岁数？二十出头啊，二十出头。我也说啊，我的第一个初三是16岁。啊，你一共几个初三？16岁可以抽烟了，那成年人负法律责任，哦，对吧？你现在这孩子，我一见这孩子，啊，3年级就会抽烟，高三小三
不是，小学三年级，说准了啊，小学三年级，这有点早吧？这个啊，怎么是早？课间休息十五分钟，我大课间，弄几个同学一块儿，别人都做操，做操啊，做操，他们也不去，他们呢？这几不良少年，哦啊，未来的社会上的黑恶势力，哪那么多黑恶？弄几个同学一块儿，厕所。行了，宝贝儿，好家伙，老稀有了，你这，呦呦呦！哎哎哎哎！我就觉得要不对嘛，你慢点抽啊！血压上来了，血压上来了。这孩子抽烟，嗯啊，孩子抽烟啊，他模仿大人，是啊，大人什么抽什么时候抽烟多？什么时候？大人是聊事儿的时候抽烟多。哦，说正事儿，聊正事儿抽烟多。哦，孩子也这样，孩子呢？聊正事儿的时候抽烟多。快歇会儿吧，孩子有什么正事儿？孩子有孩子正事儿。什么正事儿？又一科。哎，啊，你昨天考的怎么样？考试，考试，正事儿，是正事儿，正事儿，正事儿，这这走脑子呀！对对对，你昨天考的怎么样？你来看这，嗨，别提了，怎么着？你妈四分儿。四分儿完了吧，不如我了吧，他考得好，我没考，你没考你美什么，你考四分你就不如不考啊，为什么呀？你给老师和家长留点幻想的空间啊，你琢磨他们好歹想想你的分儿也比四分多呀，有道理，对呀，嗯，下回我也不考，嗯，不但我不考，怎么着，我撺掇我们一般都不考，都不考，那并列第一啊，这叫什么孩子？你看这玩意儿，这就说明什么？这孩子就得掐死在摇篮里。啊，这孩子就不行，因为什么呢？你学生，你得天职是学习，哎，学习为主。家长对孩子的影响很重要。嗯啊，你看这肯定是家里有抽烟。哦，哎，家长抽，孩子抽，是对吧？你包括别的也一样。别的啥？各种影响，你正面的影响，孩子就往正面。哦，比如说呢？比如我母亲。哦，从小就正确的教育和引导我。怎么引导您？张潘，我告诉你，我苏家的名字叫张潘。啊，苏家，你现在出家了是吧？张潘，我告诉你，哦，我告诉你，你可以抽烟，可以玩，都不管你，看电影、刷伊利小沙子都可以。啊，你们知道这回是谁刷出来的了吧？都可以。但是，作为一个学生，怎么样？你的天职是学习。你得把学习成绩弄好了，你别说玩，别说抽烟，你把房盖挑了都行。嚯，你看我母亲就这么点要求啊，绝对满足，哦，必须满足。学习好了，房盖挑了。就知道，现在我们家是敞篷的。哎，凉快吧？我是学习好，对于我来说，我在我的人生字典里就没有"学习"这两个字。你不能这么说，哎，因为我没有字典。啊，我一猜就没说学习好，你听我跟你说一句话，学习好了才能好好说相声。学习好谁说相声？啊，学习好人家都听相声，对吧？哎，不鼓掌呢？鼓掌一下，鼓掌一下。因为你这句话根本没有打动人家，捧你们呢，捧你们。哦，这不如发财十年够意思是吧？学习好人都听相声，你说学习后台有学习好的吗？有吗？没有学习好。你包括德云社演员就没有学习好的，万一呢？德云社这个公司就没有学习好的，因为是德云社有限文化有限公司啊，不是那个有限的意思，极其有限，没有文化，没有文化是我们公司的企业文化。这叫什么企业？他们的文化都来源于哪儿啊？哪儿？德云社原来有一个传销社，对，哎，传习社，这你就反应了。传习社，习传习社，传习社，他们是在那儿学的传销，对啊，对，学习的相声，传习社，学习的相声，对，文化课没有开文化课这门课程，根本就没有啊，我师傅也知道什么钱该花，什么钱不该花，哎，所以说都是文化课谁教？我师傅教，哦，也过了，师傅家地方大，是啊，我师傅家那个书房比这个剧场都大。嚯，哦，对，确实是。你说的是书房吗？没事儿。你说的是秦始皇那陵吧？没事儿啊，没事儿吧？
把这个是说相声的，谁没上演没事吧，往家来，谁乐意学习，我师傅教。那准没人去啊？有啊，真有，有几位，有几位不知所谓，啊，没事就去啊。有那谁，孟鹤堂哦，啊，这个谢金呢，李鹤东、张九龄，反正这帮人嘛，哦，啊，没事他们都去。我师傅先得给他们说教说教，哦，还有说教说教。你们注意了。啊，你们是德云社的相声演员，怎么了？以后出去嘴里不要妈了妈了的，啊，明白吗？那哪？孝顺体现不在骂街上，那张不开嘴了，明白吗？啊，你们出去说点成语不会吗？哎，那谁会呀？那四个字的成语不会吗？不，当然成语也分很多种哦，有 A B C D 式 ，A B C 就是四个字不一样的。啊，比如刻舟求剑，我天哪，亡羊补牢，哎呦，一帆风顺，二喜临门，三羊开泰，对，你还有 A B C C 式 ，A B C C 式，前面两个字不一样，后边两个字是重叠字。哦，对了，哦，哎，我不举例子了啊，嗯，每人发笔写一个。哦，孟鹤堂先写的，啊，他写的什么？仪表堂堂，而且不错，前面 A B， 后边 C C。嗯啊，好，不错，里边还有你的名字，嗯，啊，孟仪表，哎，孟鹤堂的堂，好，写的不错，孟，嗯，堂也高兴，谢哥们，这辈子就这样养了，啊，谢金这，哎呦，我拿过来这么一看，嗯，这也不错，这是金光闪闪，嘿，有你的名字，哪个？谢闪，金，啊，谢金闪，谢金闪，谢闪金啊，谢金。啊，写的不错，金光 A B 闪闪 C C， 不错。李鹤东，哎，李鹤东得拿出来。哦，我师傅这么一看，呵，眼泪都快下来了。啊，东子写的什么？法网恢恢。好，师傅眼泪是好孩子啊，心里有就行啊。心里好孩子，东子长大了啊，不容易。拿过来，张九龄这，哦，师傅乐得鼻涕泡都出来了。张九龄写的是九龄爸爸。孩子，这叫还得说烧饼这个。哦，哎，拿过来烧饼 A B C C， 财源滚滚。嘿呵，嗯，好啊，烧饼那阵还小，嗯，就你小，就你写的好，哦，而且笔画还多，是吗？小烧饼，嗯，知道这财源滚滚什么意思吗？什么意思？烧饼真会说，嗯，就是发大财呀，啊！哎，饼哥带你发大财呀，啊，是吧？说着叫拧矿泉水泼我师傅。别，那会儿就知道发大财了。这都是他们小时候的童年。哦，我跟刘老师小时候童年不是在德云社度过的。哎，那我是在天津，他是在北京。对，我们那阵儿都报那少年宫才艺班。嗯，我的这个才艺是唱歌，哎，歌唱。他那个才艺是跳舞。哎，你想不到吧？别说，小时候行，前腿一抬到这儿，嗯，后腿一抬到这儿，现在嘛，鞋上去，腿上不去。现在不行了，鞋都上。这，你看这孩子，咱都不知道是谁的。是过去我们俩搭档，不是说相声，哎，我唱歌，他伴舞。对，我会一首歌，他会一段舞蹈。没错，我会一首歌，他会一段舞蹈。嗯，我会200首歌呢，他就会200段舞蹈。哇，大伙儿都送我一个外号，叫我二百哥。哦，也有他一外号，我叫二百五。我知道准备好话，咱呀，今天把这撕了，再别光说了，好不好？嗯，今天在这儿我也回家演出了。哎，前面呢，我咱这个演出是不是要给大伙儿唱一个？咱们来歌伴舞怎么样？活跃活跃气氛，好不好？你唱我跳舞。刚才说了半天童年的事儿了啊，咱们唱一首有关于咱们儿时的歌曲，可以，好不好？好，啊，著名的音乐家刘浩林老师的作品，好，好不好？嗯，唱别人歌多不容易，这个人署名是多新鲜。哎，来吧，那个把我的吉他拿上来。哟，我的天哪，还有。秘书，您也别闲着，我怎么啊？您下去准备准备，我去，别，我下去一分来钟啊，嗯，一分来钟，您掐着差不多，您就上来，表演一段舞蹈，行，可以，我先唱，可以，您再唱，行，好不好？好，哎，那我走了，对，走吧，走，你想着上来啊，真走了啊，我得把这话筒我对上点，头回唱啊，有音吗？有。铁道旁赤脚水晚霞，玻璃珠铁盒英雄卡，顽皮筋迷藏石桥下，老
老有那些作愿吧，铁门前篮筐银杏花，茅草屋可有主人家，放学路打闹嘻嘻哈，田埂间柳絮哗啦啦，我们就一天天长大，天梦都踏吧，就这样。谁幻想神仙科学家？白墙上泥字铅笔画，我们就一点点长大。金丝带偶遇榕树下，拥抱里有宝藏和他。板凳搭起一个家，曾以为自己多伟大，小小事不敢递给他。继续歌吧，我怎么还有二百五？我的妈！我就说我怕错吧，我大字儿了。接下来。